大家好，我是文平嫂。今仔要来煮这项料理，就是凉拌洋葱。炖才10分钟，洋葱吼，变做了即摆软软，伊就定定安尼吼，食起来才会脆脆。来，你看一下哦，10分钟啊，差不多啊。拌这个荷翁酱吼，来凉拌洋葱，好，咱来食看卖啊咧。更多健康料理，追踪文平嫂的灶咖。